家人们，万万没想到躺平摆烂居然打败了直球追，哎，喜欢你我也是三里。同样是喜欢你一辈辈的南一俊良和南二 CU 命运完全大不相同。南一俊良牢记贝贝的每句话，每天都特地早起为贝贝准备各种中西早餐，连杯子都要贴心用双层防止贝贝无意间烫到。而喜欢贝贝的南二 CU 看到贝贝和俊良同框出现时，他便当场选择躺平摆烂，完全放弃了继续追求贝贝。他不仅连续两天写信给女四，还主动将女一贝贝的约会剧本推荐给了情敌俊良。你要是想选贝贝是这个，一定是这个。而他还特地6:30早起选择了女二七七的约会。那我就选这个，完全不想为自己争取任何机会。结果万万没想到，女一贝贝偏偏不愿意放弃摆烂的 CU， 她主动写信给 CU， 解开了两人之前的相处误会，还当面让俊良意识到他的执着是错误选择。可能是我自己自作多情了。而且拥有盲盒特权的贝贝，下一期居然主动邀约 CU 去约会，果然真爱来了，没人能抵挡得住。此处心疼直球一秒钟，而我们有缘再见吧。